香芋，哦，啊，我去做这样，我唔知，敢有哪？顶是，以前较脆灵的。少伊都无型啊。哦，真的啊。脆灵以前较脆灵。是哦。唔是啦。啊。迄脆灵早就早的，迄以往做。以往。迄我哪做？来，再先来这边尝尝经济啊。时间到了，你吃起来叶小姐，恭喜你啊，恭喜你了哈！台湾很辛苦啊，辛苦好，恭喜啊！容易了啊！很优秀，恭喜哈！3叶的，真的，这是借您嘛啊！好来，恭喜你啊！谢谢，恭喜啊！两位组长跟主任，各位同仁，我今天很高兴，这个天上就是说，今年的过了年上班第一天，大家很快快乐乐在一起，看到衣服穿得很红了，去年也是这个什么非常的好，我们是长红，而且大家的气色都很好，我很高兴了。那我来到这已经进入第3年了。那我觉得在这3年里面，我非常要感谢在座各位帮我很多忙，那让我们省政府的工作呢都能顺利的推动，而且让社会大众呢慢慢的能了解省政府的情形。当然我们还要很努力啦。那我知道有些地方我没有走到的地方，对于省政府还是不了解。那当时我记得陈秋瑾科长帮我们印那个历任省主席的资料，拿出去还有邮票。所以我们大家都付出来，可以说把省政府慢慢的推出去，而且在这1、2年来，很多该走出去的地方都全策全力，大家省政府没有分哪一组，一谈到事情，大家一起来解决这个问题，把事情带出去。那各位默默的在帮忙我们各科各局处室所做的贡献呢，我私人呢非常的感激。假如没有各位的话，我想我3年位置都做不下去，一定会被调走的。那就是因为各位做得好，那我们也认为中央也认同说我们省政府在做事，所以都没有把我办掉。所以在这我特别要跟各位表示感谢。因为内阁今天院长讲的，江院长讲的，说所有的阁员呢都是就是没有任期的啦，不知道是哪一天走，所以他交代我们所有的阁员要到每一天当做最后一天入阁，所以意思说要积极来做，要努力做。不要说哎呀，我任期还没到就慢慢的就过期了。对我们阁员说，希望我们大家每一天都当做最后一天来做事。所以在这里可能有时候我跟各位这3年来，有时候常常跟各位要求，就是这种精神，说赶快做，赶快做，因为随时不知道调什么，不知道。所以我们很多事情赶快做。举一个例子，去年年底12月，我在11月左右讲到说我们那个荒草人物要不要办？后来说认为还是可以办，就赶，就好像任期好像快满一样，就把它赶出来了。赶出来了，过了年以后，那个书也印出来了，所以我又把书呈给总统跟呈给副总统，又呈给秘书长，副秘书长给他看。那至少呢，我们省政府做了什么事，
假如那时候不敢的话，也就没有这122个家庭在过年前收到我们的书，那他在过年一定很快乐。至少省政府表扬他们这122个方场人物，为地方他们做很多事，这就是地方上的基层的人物，所以我们能够肯定他，跑到那边去跟他表演，他们也会感受到省政府要了解一下，那省政府要做什么事，让江院长知道省政府做什么事，所以他在2月5号打电话问我说，是不是可不可以在留任的时候，他说他跟总统研究过了，台湾省政府这一方面很多地方也做事，他希望多了解台湾省政府，但他了解我们，假如是台湾省政府好，可能行政院就多负一定责任嘛。他假如认为台湾省政府不好，那就这样子一直动下去，也是不是我们的期望。所以今天院长特别交代，说我等一下开行政汇报就是要听听各位的意见。但是呢，我跟各位报告，在中央对我们省政府都很期待。那江院长在那一天2月5号打电话问我的时候，他说他有空会多跟省政府的资料多了解。所以今天我看了那个福建省政府的交接啊，因为为了这个省政府，还上去歇主席、歇委员，还交接给陈委员。他宣布说，福建省政府移交，然后硬性移交，所以省政府的层级在中央来讲是非常的重视。所以我想呢，我们在这里院长特别交代我们工作啊，意思就是说一定要符合民众的需要。他说额俸额禄啊是民脂民膏，所以我们领到的钱都是民众的缴税的钱。所以他说他当台大教授的时候，他要缴税的时候，那时候他没有到政府单位来，他也很舍不得。我赚的钱为什么还要缴一笔钱给政府？他说我没有祈求什么，我只是说也不希望我的研究室大一点，也不希望我的工作那一天钱多一点，我只有希望我的路平一点。院长早上这样讲，所以路平很重要。他说我们做了很多部会啊，他今天有一点就是检讨了，他很多部会呢，一个礼拜提出一个计划，一个礼拜提出一个计划，很多亮点了。结果到后来执行下来，变成没有执行好，民众怨言很多。他这样的计划，这种政策是不是很理想？他最好是这个政策推出去以后，等到你执行有执行力，执行好以后，民众都按一个赞，这个政策才是好。只要民众不按赞的话，这个政策就干脆就要检讨。哦，他说有一些部会，当时呢，他提出一个政策出来，结果很多民众反映都反对，立法委员也反，大家都反对。结果这个部长呢，就去找总统，就去找院长说这个政策为什么好？为什么好？是他们误会。那院长说，不是要向上解释，是应该是向下解释，向下沟通，而且要下面的认同。这民主国家，我虽然是小老百姓，我不是很富有的人，但是我按一个赞就代表一票。所以，只要这个工作政策做下来，民众不能认同的话，这个政策就要检讨。所以不希望说政策弄得很多，而且横的联络没有，我觉得横的联络非常的重要，横的联络非常的重要。所以他强调说各部会，不要你自己这一组想了，一想出来没有想到别一组，那这样的话推出来的时候做不好，民众认为只是省政府，他不会说你是哪一组不好。所以今天院长强调的这个部分，我想我们共同勉励，所以我们所做的规划要让民众能够认同最重要。所以这次我们推动那个8减的部分，我想呢，外面假如说认同的话，我们就做下去。对的政策做下来，大家都宣传。所以他强调一个规划能力很重要。第二个执行能力，第三个宣导沟通。所以我们宣传的沟通部分，我也希望我们加强我们在这个网站上的沟通，还有我们省政报告的沟通，这些都有帮助。也要请各位同仁有方面出去有替我们省政府多讲话。那今天院长他特别，我们讲一个年轻的院长上台以后，他要求的是执行力，要求行动，所以规划的部分要很周延，而且大家都沟通，所以每一个民众都是我们服务的对象，我们一定要有这种心情，所以不要说向上解释，他应该是向下解释，让民众能认同。所以我话不讲太多，我也希望说我们好好的来做，不要让我们总统，不要让我们的院长失望。今天省政府能够多做一点，也都是为国家做事。所以说院长说，
假如说我们以后退休以后能想到这条路是因为我而做的，这个是因为我推动了，民众已经受到了照顾，那这样的话我们问心无愧，领那个薪水也没有愧疚，所以这一点呢，至少我们是真正的为社会、为我们民众做事。所以这一点呢，我想今天把这个话带到这边来，当面第一天啊，也跟上班第一天跟各位大家共同勉励。那我们希望用我们的智慧，用我们的能力。我常常跟中央报告说，省政府的同仁啊，大家都很有智慧，很有执行力。我常常这样讲，确实是很有执行力，做得不错。所以希望，假如说下个月报告以后有更大的任务给我们的话，我想我们团队大家一起来做。那幸好我们这几年下来，很多事都团队在做事。不管一个业务出来，我记得蔡科长有没有在这里？有啊。我以为你跟组长一样没有在这里。蔡科长，你看，现在我们要办那个8级，结果谈到经费，那假如说很多单位会说啊，这个单位我这里没有钱，我已经很紧了，都大家单位不出钱什么？我想这一点看，我们在讨论的时候，他说那就由他总务科那边能够节省下来，就节省30万来做好了，结果就一句话就解决了，就钱就没有，但这个钱用下去也是为省政府，结果我们会不会需要用到30万，也不知道，我们省的用，对不对？那现在又后山那条路一定要300万，那我们那天开会也想让省政府自己节省，大家各处出来也节100万，其他的200万就中科来负担。那至少把这路铺平的话，让他们登山的晚上闭着眼睛都不会跌倒，对不对？否则的话，那个高高低低，老人家一跌倒就不行。那至少这个路做下来，我听过2次，我回到新竹，人家讲那是林洋港做的，那条路是不是林洋港铺的？我不知道，但我在这边也听到说是林洋港主席铺的，就没有谈到别人。但是我们省政府假如能够再把它铺平来，至少省政府做事做得很好。虽然我们现在预算不多，但是我们省吃俭用，这个钱都是用到民众身上。当民众认为肯定的时候，那就是今天江院长所讲的，我们做的事要让民众按赞，而不是要向上面报告说是你为什么要这样做，大家误会，没有误会，民众不认同就不是。那民主社会每个人都一票，你让民众肯定。所以我想呢，这一点大家共同在努力。那我常常讲，我把跟各位当做自己兄弟姐妹看待，我的心绝对不会说要害到各位，一定是当做兄弟姐妹。所以各位的问题，我也会当做自己问题来做。当然，我也希望呢，我们的整个省委团队不要让我们的马总统失望。马总统，你看他背那么重的责任，所有的全国的政务都挑起来，好的坏的他都一概承担。那整天可以说都是自己都非常的是那个很压得很重的单子，但是他认为对的，他还是去做。所以总统一直很关心省政府，也交代我来到这里要好好的照顾我们省府的同仁，所以这一点我也是会去做这个。那今天陈院长可以说他告一段落，他交代我们要多喝水，少憋尿，然后呢身体要顾好，身体最重要。所以我也大家讲，大家身体的健康是最重要。所以我也希望各位在工作之余啊，身体锻炼起来。那这样的话，我想我对各位大家互相招呼了，互相提醒要照顾身体。那另外呢，那个喝的那些糖水太多的话，你尽量少。对不对？我是看很多资料是那些糖水的东西啊，那平常喝不知道啊，等到你上了一个年纪的话，才后悔说，哎呀，喝那么多，尤其年轻人，真的，你现在这么那一买就很好，但是问题那个对身体累积下来，可能会对身体不好。所以我只是举一个例子来讲，我们要互相招呼了。那只要看人家喝酒喝多，我叫他少喝一点，喝酒喝多不见得对身体好。所以我这一点大家互相招呼身体。那另外呢，江院长今天讲了，他很年轻，他也很肯做事，但是做事一定要做到民众按赞，不要说做到民众都在骂，我们花了很多精神，这样他说这样做要检讨。所以我们的政策一定要跟民众的需要结合在一起。所以我想做事不要取功劳。我在新竹市8年了，所有的桥、所有的教室、新建的学校，
还有所有的我都不是磕任何杯子，10杯我都不要磕，因为这是公家的钱做的。所以我们这样做下来，也不一定说只要他是省政府做了就好，不一定要讲是什么教文资什么那个财经教化组做的啦，还是文教图料资讯组教文资料组做的啦，还是行政组做的啦，还是民社会团组做，不分组，只是省政府主体就好。所以这点我们大家不要分批次。所以也不要大家为这个整个团体，那做出来就是省政府，就是我们大家服务的地方。所以我想在这里是我们大家的共同努力，只是为了省政府的光荣，为了省政府的名义，我们好好的为民众多做一点事，这样不要让我们的江院长也失望。所以我想这点简单的跟各位报告，因为今天话讲得多，不好意思，也坚持让我们省政府为国家为社会多做事情。让人家更了解省政府，所以我明天要到金门去。那金门的主席现在是换陈世奎先生，他说明天他会到金门接我。所以这省政府，我们省政府真的是好好的走出去。啊，我昨天我拿一个名片给人家拿名片给我，我拿给他，他第一下问我怎么还有台湾省政府？所以可见就是说我们还有很多人不知道，所以我们这3年来这样走出去已经有了，那至少全省15县市有5县市知道，那就已经1/3了，我们路还要再走。那今天院长有讲到说要多了解台湾省政府，那表示也有机会给我们多一些任务，也有机会帮你结束掉，但至少应该从多一些任务的，因为我们每一次上一次我们那个台湾光复65周年那一本书。我们省政报道，我们的我爱国旗，到处都觉得很好，所以这是省政府做了一些事，所以我想今天的团拜呢，跟各位做一个报告，那请各位继续帮我的忙，好不好？好，不要让我做的提心吊胆，不然哪一天又被换走了。拜托各位了，好不好？哈，这点要请大家都帮忙。那最后祝福大家家庭幸福美满，新的一年事事如意，平安幸福。还有说买彩券中大奖一定要祝福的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那我们是不是大家合照一下，天气还好，赶快合照一下，好不好？请大家赏光，好不好？好，没问题，没问题。好，来，看我这边，红雀小姐再站靠边一点，对，我有再过来一点，对，好，好，来看我这边，都看我这边。没拦你站旁边啊，被挡到了，被啊，对，啊，你下来前面，对，那个一旋挡到了，对，好，站那里好，OK，队长，好，来看我这边啊，来，1、2、3，再一张啊，好。下一个，1、2、3，好，可以了吗？可以。第一天上班哦，谢谢大家哦。